各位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我们来继续学习 Baby Audio 里面的效果器。这个是 Baby Audio 里面最后一个效果器了，叫做 Tape 啊。它是一个磁带的模拟器啊。它的模拟器呢，和别的一些我们用的一些磁带模拟器不太一样啊。不太一样的话，它更多的有一些失真的感觉，可能染色会比其他的重一些。别的一些像这种磁带的模拟的呢，它可能就是做旧啊，对吧？把声音做得很旧，或者做一些特效啊、卡带啊、这个转速啊变慢啊这种特效的作用。而这个呢，它更多的是，我觉得是对音色设计方面啊做一些作用啊。如果你是只是想把这个声音呢做旧一些，我觉得这个好像不是特别的适合，就我个人的一个使用的一个经验嘛。首先呢，这边它和其他的一些效果器一样啊，它也有这种 noise 啊，增加一些底噪。然后呢，wear 呢，wear 就是用摩擦声啊，这个磁带嘛，因为很长时间的用啊，然后这个磁带就磨损啊，这种感觉。然后 glue 呢，就有一点黏黏的感觉了啊，胶水啊这种感觉很黏啊。但这些东西只要不打到最极端啊，好像不是特别的明显。这边呢有几种形态啊，这个是这个 normal 啊 hot 啊，这个呢还有一个是 single，还有一个 dull 啊。然后这边是 presence 啊 high sheep 啊，这个是做一些滤波啊，这个是 low sheep 啊低切高切的那些感觉了啊。这边是干湿比啊。这边是失真度啊，你可以调的失真多一点。这个是输出音量，然后呢，我们还是照例啊，来自己，我们来听一下啊，听一下这个感觉。是。哎，这种白噪声啊。扭来扭去的啊，这个不稳定的感觉，对吧？这个和这个配合起来才会相对来说明显一些啊。会让高频更加的多一点点。然后我们可以做低切高切。低频多一点，啊，高频少一些，这就根据你自己的一个想法啊。然后你再把干湿比调一调，失真打大一些。如果你是做一些音色设计的话，我觉得还是很不错的啊，因为它的失真啊，这边东西都可以调得非常细啊，像这些参数能调非常细。但是如果你是只是就是说，做出一些模拟的感觉啊，这个好像不是特别的适合，至少我觉得有更好的替代它啊，这是我的一个经验啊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啊。那么呢，我们这个Baby Audio 这一套的效果器呢，就给大家简单的操作了一遍，也讲解了一遍，希望大家呢可以。没事的时候多用用它。不管怎么说，这个 Baby Audio 这一套啊，几个效果器还是很不错的啊。首先从它的视觉当中给了我们看上去非常舒服，然后它的操作呢也是相对来说比较简单啊，适合一些新手去使用。哎，不需要像用一些仿硬件的那些效果器啊，你必须要知道每个旋钮它到底具体是干什么工作的，然后这种呢你就可以随便去调啊，调到满意为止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期视频呢，我们就讲到这里。我们的 Baby Audio 系列呢，也到此结束。感谢大家的支持。